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我们肺的。像有一些人经常感觉到肺气不足啊，尤其是现在有些人感觉到肺上长了一些小结节、小囊囊，包括肺不舒服的家人们，我们都可以平常的、日常的自己给自己呢来去调理调理、保养保养。那我们坚持去做呢，可能你这些问题呢就会迎刃而解。好，下面呢，大家来认真的跟我来学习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大家可以点赞收藏，分享给有需要的家人或者朋友。因为现在我们的肺呢，是需要好好的保养和调养的。就两个动作，第一个呢就是用手呢推我们的肺经，第二个呢是拍肘窝。这两个动作呢非常的好用。好，下面我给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站在这里做，也可以坐在这里，这两个姿势呢都行。坐在这里的话，坐好，把你的手呢自然的放下来，这个手呢放到我们的大腿上面或者膝盖这个位置。你放下来以后呢，你这个地方，它是不是很自然的就放松了？那我们在放松的情况下，你去推，你就很容易就给它疏通开了。好，放好，然后从我们的锁骨这个位置，锁骨外侧，好，与我们肩膀这个地方开始，从这个位置，大家一定要看清楚，是锁骨外侧这个位置开始往下。好，把你的大拇指翘起来，大拇指这样画一条线，正好过来，从这个地方开始推。手放怎么放？手不是这样放，也不是这样放，而是你的小拇指的外侧，好，放好立起来，好，这样来从这个位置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样去推，6、7。你在推的过程中呢，你感觉到这个地方慢慢的就开始发热了，然后感觉到慢慢的就通了。但你推到感觉有疼痛的地方，可以稍微多推一推。按压一下，多推一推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大家可以做100次。做的太少了，它其实作用也有，但是不是很明显。我们既然给自己调理，让自己的肺变好，让自己的不受痛苦啊，那我们就多做一点。好，大家对自己的身体调理一定要干什么？我常给大家讲的，要花时间、花功夫。如果说你手上的功夫厉害，你花的时间就短。你做的次数就少一点，比如我给你推个几十次、20次、30次，那顶你自己推个100次，因为我手上有功夫啊，我知道怎么推，让它很快就开了。好，咱们统一大家推100次。好，推完了以后呢，再抬抬，这个手臂呢是很轻松了，然后这边呢就感觉两个是不一样的。大家做到这里呢，一定要试一试。看看是不是张老师说的那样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步。第二步呢，就是拍我们的肘窝。一般情况下，你把这第一步推完呢，你就会感觉到，你这个位置呢，肺啊这个地方感觉到很轻松，呼吸呢也感觉舒服。如果嗓子里面再有痰啊，然后不舒服的，会感觉到更加的轻松。好，这是第一步做。第二步就是拍肘窝。拍肘窝呢，我们可以把手也可以这样放着，或者伸出来就行，这样去。用你的空心掌也可以，我说实掌也行，根据自己喜欢，用哪一个就选哪一个。好，这样去给它1、2，拍的时候呢，力度要适中，力度适中，慢慢的去拍。我们不需要用很大的力，你使很大的力气去拍一下，可能打在表皮上透不进去。我们把手放松，手腕、手臂全放松，这样1、2，这轻轻的就透进去了。然后你这样慢慢的，不用太大力，慢慢的去拍，一下一下。这个什么？你这个力气，一定是有力还有气，这个气呢就慢慢的透进去了。拍打呢可以拍多少？拍49下，也可以拍100次，根据自己的情况。好。把这个拍完以后呢，再试一试，两个胳膊呢，感觉又不一样了，这个更加的明显了。好，做完左侧呢，右侧一定也要做，还是从我们的锁骨外侧这样
去推，手放好，立起来，推100次，放松，就很自然，很放松，自己也不累，然后呼吸也不喘。这样的话，你的调理呢效果才会更好。好，有肺结节的，或者是肺不好的，咳嗽啊、嗓子不舒服、有痰的家人们，就按这2步去做。好，推完第1步、第2步拍。好，这个调肺的方法2步走教给大家了。大家学会了以后呢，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私信张老师，也可以在下面评论。一定要关注我，别把我搞丢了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呢，详细讲一讲拍八虚的拍肘窝。肘窝呢，把这个地方拍通了，对于我们的心肺可以直接的去增强。可以调理关于心的一些胸闷呀、气短呀，感觉有时候呼吸不舒服啊，检查心脏没有问题的，它可以帮助你很好的调理。还有一个就比较的就是肺，包括我们的肺气不足啊，还有一些人呢嗓子难受、咳嗽啊，嗓子里面发痒、有痰，还有一些就是咳嗽老不好、咳嗽特别久的，马上就进入秋季的以后呢。更爱咳嗽的家人们，在3伏天夏天这个时候呢，好好的做一做拍肘窝。拍肘窝呢是建议大家每天的都去做一做，哪怕你每天做个几十下，也不要说我今天做了很多，明天后天就不做了，以后就不做了。你把它当成一个保养我们身体的去拍。然后呢，如果你真的是有问题了，那你就可以多拍一拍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去怎么样去拍。拍肘窝呢，大家不要去说一定是我使劲用力，一定是我要做什么样的手势，就自然就好。根据你自己的身体情况，认真听我讲。首先呢，把手伸出来，伸出来以后呢，手弯这个地方，把这个地方伸开。我们拍的是这个位置，大家可以说实掌、实心掌可以拍。空心掌也可以拍，根据自己的喜欢，你愿意实心掌就实心掌，你愿意空心掌呢就空心掌。拍的时候呢，把你的手伸平，然后呢，你的手掌呢要跟着你的身体，就是肘窝垂直往下拍，你也不要去斜着拍，你也不要拍完以后什么抓一把呀，什么都不需要，就震动的把这个力度透进去。透进去以后呢，最好你能感受到，哎，我这个力从这个肘窝这个地方透完以后，哎，从后面肘关节透出去了，这样看到吧？力度要适中。你说老师我怕疼，那你就轻一点呗，对吧？轻一点，每天呢坚持拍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好，手伸开，我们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，力度拍完以后呢，自己能承受。拍完了以后，第2天，哎，你一看，肘窝出现了紫色的、红色的、黑色的痧，这都属于正常的。一般情况下，1到3天就消了，有的人可能7天左右的就消了。消完以后再拍也可以。如果说第2天胳膊没有那么痛，你可以继续拍。要是第2天比较痛的话，大家就休息，等它完全好了再去拍。一般情况下，你拍个2、3次，你这个肘窝呢就不痛了，而且不怎么出痧了，就坚持每天拍个49次就可以了。当然，有一些人说，老师我每天做个100次，是不是更好？也可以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拍肘窝。先拍左边，左边拍完了以后呢，换我们的右手边。好，右手也是一样的，找到肘窝伸直，然后手掌呢掌心。好，实心掌一样的，空心掌，就自然的这样去拍，不要去做一些没有用的，去拍开。好，还有一些人呢，给大家再讲一下，如果说你的咳嗽啊比较久的，有的人10几年或者是20多年了，这种情况下你拍的时候呢，可以把你往下把整个小臂全部都给它拍拍。然后从你的这个锁骨旁边这个地方一直拍，把整个
手臂的内侧全部给它拍一遍，也是非常好的。这是拍肘窝呢，给大家延伸的一点自我调理的方法。好，这个拍肘窝呢，大家每天呢坚持做49次。要是想要跟着老师练习，我有跟练版，可以在视频下方呢评论，需要跟练版，到时候呢发给大家。大家呢每天坚持练习，坚持下来以后呢，你就会有很大的收获。拍肘窝的效果非常好，希望大家一定要认真做。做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私信我，谢谢。